今天我文山会带你们去人气手机游戏《未定事件簿》的主题咖啡厅，除了跟四大男主角见面以外，还可以抽到周边商品，又可以品尝美食。各位律师小姐，你准备好了吗？Hello， 大家好，我是文山。今天我们去哪里呢？就是去未定事件簿的主题咖啡厅。我知道呢，就是很多台湾的朋友呢都有玩这个游戏。虽然我不能飞去台湾，然后去他们的主题那个咖啡厅，但是我在香港都可以带你看一看里面究竟是怎么样的。一起跟我来。首先，我们先去太子地铁站 D 出口，过对面的马路，再去波兰街，转左一直走。一直走之后会看到金融街，转右，沿着金融街一直走，就会去到102号的一草一木的啦。哇，现场已经看到四大男主角的布景板，又会看到夏燕、索然、莫毅以及陆景和的人像，还有一些周边的商品。我去餐厅之前已经在 Pesto Chase 网上买了陆景和套餐，总值68块港币，再用 PayPal 付款，现场店员再扫一扫 QR code 就可以成功下单哦。 A few moments later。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已经到了香港跟未定事件簿的那个主题的活动呢。这个是未定事件簿在香港一直举办的活动嘛，然后我就觉得很开心。在那个网上我就买了这个陆景和的套餐，我买了这个就是三文鱼的 bagel， 给你看一下。就是其实比我想象中大了，然后他就给我一个礼物啊。这个图案也是陆景和的，看看有什么，好兴奋。明信片，对，还有，索然的那个，这个放在杯子下面的叫什么？我不知道。背垫，我不知道普通话怎么念。这个可以插在那个蛋糕上面，对吧？这是陆景和的。现在我就尝一尝这个三文鱼的 bagel 是怎么味道的。那个外层是很脆的 bagel， 然后里面有一些沙拉的菜，还有一些沙拉的酱汁，还有这个好像训过的那个三文鱼。这个港币68块来讲也是可以接受的，因为它除了这个鲍以外还有这个礼物啊。不知道台湾的朋友在台湾吃得很开心。 A few moments later， 首先就说一下为什么我会喜欢玩这个游戏。其实在最初的时候还没有开始玩的时候，就可以让玩家预期的去下载这个游戏，然后我就觉得这个画风就是很美丽啊，然后我就被吸引去下载。而且我很喜欢玩一些少女的游戏，所以就吸引到就让我去下载了。玩了一阵子以后，我就觉得这个游戏是很有内涵的。我觉得它有很多很多的情节都是有一些矛盾啊，或者是有一些挣扎在里面啊，而且也会渗入一些就是神话不同地方色彩的一些故事啊、文化啊。我觉得它是有细心去设计的。我最喜欢就是抽一些 SR 啊 SSR 的卡，其实每一次有新卡的时候我都用大量的金钱去抽，到现在为止就是花了8块而已，8块港币获金。我觉得其实蛮理性的啦。其实我觉得四个男主角里面，我觉得配的最好的是夏燕，就是他了。抱歉，之前我怕会让你担心，才一直没告诉过你，结果却突然让你遇到那种情况。一来他的声音真的很好听，而且我觉得他就是可以塑造到他是一个很热血，很喜欢帮助别人，而且是一个阳光的大男孩，所以我觉得这个配音是我觉得是 number one 的。他是不知道我最喜欢的角色是哪一位呢？就是我手头上那个陆景和了。虽然他是富二代，不过他是一个很有内涵的，我觉得。
是很喜欢艺术啊，然后画画很厉害啊，但是因为他背负很多家族上面的一些东西，所以就不能完完全全做自己，不敢去追求他的梦想。我觉得他是四个男主角里面性格比较低级的那一位因为我觉得他是很细心啊，对女主角很好啊，然后常常就是撒娇啊，就是常常爱姐姐。终于也有一个人知我懂我，会在我失意的时候陪着我了。姐姐，你知道那个人是谁吗？我就忍不住，就会觉得哇，心融化了这样子。我觉得他跟女主角的互动也是很有意思的，因为他常常就是玩弄这个女主角啊，就是哄她什么的。其实有一点悲情啦，他的妈妈就是在他出生的时候就去世，而且他一个感情很好的哥哥就失踪了，然后就找不到。他要背负就是合印集团的一些很多很多的一些期望啊，所以他就不敢就去追求他的艺术之路。最近呢，他就是出了四张那个就是绯色之吻的一个卡片，然后我就抽了这个陆景和的那个青青的图片啊，还有那个夏燕的，我就抽了那个夏燕的那个 SSR 的卡。让我比较惊艳的是，我是不用去氪金花钱就能抽到。当然了，我之前呢都存了很多这些晶片啊，所以呢，我觉得就全部都拿来抽这些啊，然后玩很多活动啊，做很多任务啊去抽，然后好像陆景和就抽了40抽就抽中了，然后夏燕好像就40-50抽就抽中了，但是我还想抽那个左然呢，但是就是很难的，这个活动已经结束了。我觉得这个游戏让我觉得惊讶的是，通常男女主角的关系应该是两人未满的感觉的，但是我觉得很惊艳的是，他真的出了这个，然后就告诉你，就是陆景和跟女主角说啊，你可不可以做我女朋友？那么，我再正式问你一遍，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你愿不愿意陪我将这场画展一直办下去，直到家里的每一个角落都充满我们的回忆？我觉得哇，真的，以后那个故事怎么样发展呢？会用那个男女朋友的关系一起去发展，是不是就会觉得很惊讶了？所以我觉得都很难得的。喜欢我影片的朋友，记得按赞和分享我的影片，订阅我的 YouTube channel， 记得按下小铃铛，以后一有新的影片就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哦。还有记得追踪我的 Instagram， 按赞我的 Facebook， 下集再见啦。如果大家想跟我讨论未定事件簿的剧情，又想分享你最喜欢哪一个角色，欢迎在下面留言，拜拜。